躺在病床上，动也不想动，看着荧幕上的脸孔，有个陌生人出现不够一分钟，他拿着一件斗篷，扮演着一条龙，他带着一脸笑容，圆活平凡的梦，到底他的名字，他的生活，普通不普通，没人懂。感谢陌生人陪我偏头痛，漂洋过海带来笑容，寂寞天地中成为我的大英雄，他能够让我感动，谁管他红不红，他知道自己有用，